这个视频带你们看货车女司机以车为家，到处流浪的生活。头顶的太阳燃烧着青春的余热，它从来不会放弃，照耀着我们行进。寒冬不经过这里，那只是迷雾的山林。走完苍老的石桥，闻到潮湿的味道。大家早上好啊，我是妍妍。今天所在的位置湖南邵阳，这就是我昨天晚上的露营地。这边是一个没有人住的小村庄，这个楼都已经烂尾了。夜里停这个地方休息，特别安静。就是这里烧的一片一片的是什么呀？那里烧的还有香。要问我一个女的睡在这种地方怕不怕？怕，当然怕了。平常睡在驾驶室的时候还好，可以把车门反锁上。但我昨天在这卸完货，一下午都没找到单。天气太热了，把主车空调电也吹完了，在驾驶室又闷又热，实在睡不着，就跑车厢里边去睡了。水箱里也没水了。上一趟从江西过来，拉的货有点重，一路上特别多的上坡下坡，都被我用冷水呲完了，也没找到地方加。这2天都是用矿泉水洗漱，昨天晚上连澡都没洗上，真的是这一不小心又成为你们的臭宝了。月底了，该充话费了。刚好我在抖音商城充值中心领了话费券，操作简单，方便省钱。现在点商城进充值中心，或直接点评论区，就能随机领1至4元话费券。电信、移动、联通都能用，官方补贴，每人每月限领1次。月末该充话费了，你们赶紧去评论区看看吧。昨天在这没找到货，我以为他只是昨天没有货，今天再看还是一样的。反正怎么形容呢？全场2块吧。这怎么感觉像是在这趴不了一个疗程就出不去的节奏啊？眨眼功夫就到饭点了，但是我停车的这个位置太偏僻了，跑去吃饭的话太远了，就来我的百宝箱，随便找点吃的吧。1瓶矿泉水，再来1盒河里捞。粉丝放进去，小酥肉，蔬菜包，可以吃了。这样看着是不是还挺有食欲的？来个土豆片，我最爱的土豆片。确实不错呀，以后不想吃饭的时候都可以这么吃哎，不是不想吃饭的时候，是没有时间吃饭的时候。小酥肉，藕片，把尿素加一下。这个车烧尿素也太厉害了，2桶尿素就只能跑1000多公里。从家出来的时候带的几箱尿素，也就剩这2桶了。Later， 现在已经晚上的9点多了，我还没找到活。水箱没水，空调没电，我都不知道今天晚上怎么过了。我现在有一种想法，就是放空去长沙，但是又不知道到长沙那边行不行。我现在就只想把车启动，给我的锂电充一充电，然后去找个地方把我水箱给加满，最起码把我日常洗漱问题给解决了呀。